流程步骤哈，特别注意哦。一，请你找到什么呢？这个 debug keystore 的路径，预设路径。第二个的话呢，依照这个档案路径呢，必须要给一个命令。这个命令的话呢，就是用一个叫所谓的 key tool。key tool 是 Java 里面的一个工具。这个工具呢，后面呢必须要给它一些参数啊 ，dash list， dash keystore， 然后呢 debug keystore 之后的话呢，它会跳出说呢，请输入密码。那你当然可以不输入，直接按 enter 就可以产生所谓的认证指纹。OK， 那这个认证指纹实际上就是 MD5 的那个编码。那你再利用你电脑里面 MD5 码，再去到那个 Google 的网站上面去跟它注册一个 API key， 再把这个 key 呢拿到你的 App 里面加上去，你的地图才可以正确被显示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如果你今天是拿书上的范例把它汇入的话呢，打开来之后呢，虽然可以执行，可是地图是显示不出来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他的电脑所注册出来的 API key 跟你的电脑注册出来 API 是不一样的。那 Google 是认什么？认你的电脑。所以呢，你每一次只要换一部电脑，你就必须重新注册一次在这个 API key。哦，了解意思吗？你每一台就要注册不一样的哦，那这就很麻烦了哦。所以要怎么注册？首先的话呢，这个注册流程大概说明一下。第二个就是说呢，我的注册流程其实非常的复杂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当然为了要让大家变得比较简单，我已经有把注册 API key 的这个流程把它精简，并且做出一个所谓的那个叫做懒人包的一个东西啊。因为我之前就是因为光讲到这个地方要把1、2、3、4、5好几个步骤做完，可能很多人就已经昏倒了，光还没开始就已经差不多快想要投降了。所以这里的话，请各位到我这个我的空间里面找一下，就是在那个进阶程式码进阶里面呢，那各位可以看一下，这边有一个叫 Google Map 里面呢就会有一个所谓的懒人包，在哪里？在这里。那懒人包有三个了，你就找到 XP 的，我印象中这两个也有可能其中一个，就是说有的时候会有一些状况，因为 XP 又有分成不太一样的版本，有 SP2 SP3。 好，那我们把这个 XP 的这个懒人包先把它 download 下来。好，把它 download 下来。那 download 下来，其实我是因为它的流程很复杂，所以我就把这个地方稍微做个打包。那打包之后呢，各位请把这个懒人包把它解出来。好，把这个地方解到我们的这个桌面上好了。那解出来之后的话，这个懒人包 OK， 第一个你已经有懒人包。